是不是说现在比如说开始说放生，如果不是求得很厉害，可以多念圣无量寿陀罗尼嘛？就好，是不是说比如说师父那个经文是一个媒介，菩萨帮我们把那个河啦挖得更深一点，然后水可以流得更多。那我的理解是，比如说现在去发书度人，其实就是功德嘛。那师父现在说可以，如果时常发书度人，可以多念功德宝善神咒，那这个是不是也是同样的作用啊？那当然了，所以为什么发书好啊？你知道你一发书，人家看了之后，人家相信了，你知道你救了一个人啊，你不是救人一命胜造七级浮屠啊，那厉害的不得了的。就是说念这个功德宝山神咒的属于好像有点杠杆作用，对吧？对了对了对了，就是本来是善事和功德的当中，你一念功德宝山神咒，啪一下子把这个善事也好功德也好拉成功德了，肯定功德了。那如果有时候我们现在有时候去发书去度人，有时候又怕说度人当中可能有漏，那我们有时候不大敢念，像师父你再给感应我气场，我可不可以念功德宝山？可以可以，你可以念，你度人很厉害的。好好，谢谢师父。